你简单几句话就激起了林凡的斗志。林凡历经雷劫一举突破到了半地，也按照约定让洛兰他们离开了天渊。半地林凡约战老台淡然并最终取胜。你决定带着林凡去一趟青州，因为那里有你建立的一个势力，名叫暗宗。暗宗？林凡眉头一皱，这个势力他还是第一次听说。你点点头，当初闲得无聊建立的，但是建立之后我便没怎么管过。其实真实情况是，你刚重生到这个世界时自身实力并不强大，所以就悄悄地建立了这么一个势力。但你万万没想到系统直接给你干个满级，满级之后你也就无心管这个势力。林凡笑着点头。这样啊，青州，你带着林凡带来了一处秘境入口，没有犹豫你直接走了进去。林凡连忙跟上，大胆。这时一道道恐怖的气息弥漫在这片天际，紧接着数千名强者自空间中走了出来，他们看着你们二人，眼中透着敌意。见此一幕，林凡眉头紧皱，然后看向你。师尊，他们不认识你。你面色平静，没有回答林凡的话，而是看着这数千名强者，叫陆北川出来见我。放肆，谁给你的胆子敢叫宗主名字？场中所有强者在听完你的话以后顿时大怒，一个个眼含杀意。住手！就当他们想要动手时，一道威严声响起，紧接着一位身穿黑袍的男子出现在场中。见到男子，数千名强者连忙单膝下跪，恭敬喊道：“宗主。”陆北川点头，而后看向你，眼中有金光闪烁，他双手抱拳道：“听到陆北川对你的称呼时，所有强者眉头紧皱，不过很快就松了下来。他们看着你，眼中却并没有敬意。你看着陆北川没有说话，陆北川双眼眯起，随后看向一众强者：“暗宗师弟建立了，你们不叫弟，难道想造反吗？”所有强者面无表情齐声喊道：“弟。”这声弟没有一丝敬意。陆北川嘴角微微掀起，你依然一脸平静地开口：“他们呢？”陆北川回道：“为弟，他们在闭关，没有办法出来见你。”你注视着陆北川问道：“当初你等是怎么成半弟？你可还记得？”陆北川平静道：“当然记得，若不是因为弟，我等这辈子都不可能成半弟。”你淡淡道：“记得便好，那你自尽于此吧。”放肆！听到这话，所有强者再次大怒，数千道恐怖的气息蔓延开来，空间也在此刻沸腾了起来。场中划过一道剑光，下一刻，数千名强者的头颅齐齐冲天而起，血冲苍穹。陆北川心中一惊，这些强者就这么没了？他脸色阴沉的可怕，盯着你沉声道：“弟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”你抚摸着胡小天的脑袋，脸色平静如水：“他们太吵了。”说着，你看着陆北川：“你还不自尽，需要我帮你吗？”突然，陆北川消失在原地，而也就在此刻，天地间出现了一只手，这只手缭绕着一片火海，一瞬间，整个空间竟开始燃烧融化。林凡抬头看去，双眼眯起，而后他心念一动，嗜血剑出现在他手中，紧接着他右脚猛地一跺，整个人直接朝着那只火焰巨手冲去。他选择硬刚，无数剑意自林凡身上涌出，这些剑意宛如剑海齐刷刷的朝着火焰巨掌刺去。火焰巨掌与无数剑意刚一接触，整个天地间响起一道又一道令人惊惧的炸响声，整个苍穹都被剑意与火焰笼罩，天地间也此刻崩塌破碎。你面色平静，手轻轻地抚摸着胡小天的后背，静静地看着这一切。就在这时，林凡与陆北川同时暴退开来。陆北川望着远处的林凡，心中震惊，这少年是谁？年纪轻轻便达到了半地境，并且有着如此恐怖的实力。此刻他神情前所未有的凝重。突然一道刺耳的剑鸣声响彻在这片天地，紧接着一道万丈大小的血色剑气径直朝着陆北川斩去。陆北川瞳孔骤然收缩不敢大，他五指紧握成拳，无数道恐怖的力量汇聚。下一刻他一拳轰出，此拳一出，天地震碎，一道恐怖的拳意直接朝着四周席卷开来。场中响起一道炸响声，恐怖的冲击波刹那间便吞噬了方圆百万里的一切。而也就在此刻，无数道恐怖的剑意宛如海啸一般朝着陆北川袭去。陆北川脸色无比难看，他猛地朝一处看去，怒吼道：“你们还不出来，想让我死吗？”随着他的话音落下，场中突然弥漫出七道恐怖的地位，紧接着七道人影出现在陆北川身前，他们踏前一步，而后全都使出了自己的最强一击，咔嚓，无数剑意刹那间便被震碎。林凡也在此刻倒飞了出去，足足退了数十万丈之远，他才稳住身体。也就在这时，他猛地吐出一口鲜血，脸色变得无比苍白。七位半地的最强一击，他顶不住。陆北川看着七人，先杀地。说着，陆北川与七人消失在地。出现时，他们已经将你包围，没有任何犹豫，他们径直朝着你杀去。八股恐怖的地位震荡在这片天地间。你一脸平静，缓缓吐出一字：“喂。”轰！随着这一字落下，八位半地强者的攻击顷刻间破碎，紧接着一股无比恐怖的神秘力量压向他们，他们没有丝毫反抗的能力，当场便跪倒在虚空。这一刻，天地间一片死寂。陆北川与七位半地强者如遭雷击，脸色苍白如纸，身体止不住的颤抖，一声跪，他们便跪了。此刻他们全都懵了，望着你，眼中几乎被恐惧填满。他居然这么强，完了！他们面若死灰，眼中透露着绝望。原本他们以为你也就是普通的半地，然而他们万万没想到你居然这么恐怖。这是半地能拥有的实力吗？萧阳他是大地。想到这，陆北川以及七位半地强者更加绝望，眼中的恐惧几乎凝聚成实质。这时陆北川头着地颤声道：“弟，我等错了，还请饶我等一命，我等错了。”七位半地也连忙头着地，身体不停地颤抖。此刻他们是真的怕死。你平静地看了他们一眼，没有说话。也就在此刻，陆北川以及七位半地强者只感觉脖子一凉，到死他们脸上都充斥着无尽的恐惧和悔意，还有不甘。林凡这时走了过来，看着你：“师尊。”你摇了摇头：“走吧。”说着你转身离去。林凡见状连忙跟上。路上林凡看着你一副欲言又止的样子，你自然注意到了，你微微一笑：“他们会背叛我倒也正常，毕竟这个宗门自我建立以来便没有管过，而随着我长时间不管理，他们的野心也就变得越来越大。”林凡一脸不解：“可是师尊帮他们突破到半地的。”你淡淡一笑：“人性便是如此，世间又有多少人会记得别人对他的好？更何况这还是残酷的修仙界，忘恩负义已成常态。”说着你停下脚步，看着林凡：“好了，接下来的路你就要自己走了。”林凡一脸不舍：“师尊，您要走了吗？”你抬头看着天空，平静开口：“我若一直跟在你身边，反倒会限制了你的成长。”林凡问道：“那师尊要去哪里？”
你看向林凡笑道，不知道走到哪是哪吧，走了。说完你直接转身离去，你现在还不想回萧族，还想在外面浪一浪。望着你的背影，林凡鞠了一躬而后消失在原地。真仙界夜族一座大殿内，一位妇人坐在主位，妇人衣着高雅，一袭长裙如同流水般自然垂落，正是夜族族长夜离。这时一位身穿紫袍的神秘人出现在大殿内，看着夜离他恭敬抱拳，族长。夜离缓缓睁开双眼看向神秘人，没有说话。神秘人一脸激动，族长，我找到老祖的位置。此话一落，夜离突然出现在神秘人身前，他眼中异常激动。真的？神秘人点头道，真的。老祖如今重生到了伪仙界，老祖您终于要回来了吗？夜离双手止不住的颤抖，恐怖的气息竟忍不住外显，使得四周的空间瞬间沸腾了起来。过了许久，夜离强行平复了心中的情绪，他看着神秘人认真道，老祖现在在伪仙界的哪里？神秘人回道，在幽冥境地。闻言夜离眉头一皱，老祖在那里干什么？神秘人犹豫了一下，然后摇了摇头，这我也不知道。夜离沉默，眼中思虑万千。神秘人突然开口，族长，我们现在需要去接老祖回来吗？夜离没有回答，沉默片刻，他摇了摇头，我们现在暂且不要去打扰老祖，伪仙界的地路马上就要开启，待老祖在地路成地时我们再去迎接。说着他看着神秘人，老祖出现的消息不要告诉任何人。神秘人点头，明白。夜离摆了摆手，下去吧。神秘人没有犹豫，消失在了原地。原地夜离嘴角微微掀起，眼中的激动清晰可见。待老祖归来之时，我夜族必将再次站到真仙界的顶端。幽冥禁地乱层塔内，叶灵犀已经来到了乱层塔的19999层。叶灵犀盘膝而坐，双眼紧闭，周身竟弥漫着圣王境九重巅峰的气息。这时叶灵犀猛地睁开双眼，无敌剑意自他身上冲天而起，可怕的剑意竟直接撕裂了这片小天地。叶灵犀缓缓站起，看着远处的传送阵，没有犹豫，他径直走向了传送阵，紧接着他的身影消失在原地。当他再次睁开眼时，他便已经身处在一片浩瀚的宇宙之中。叶灵犀眼中透露着警惕，握着陨凤剑的手也不由得握紧了紧。经过了近万场的战斗，他的战斗意识已经达到令人震惊的地步。就在这时，远处有着无数光点开始凝聚成了一个青年，天地间响起一道刺耳的剑鸣声。叶灵犀不知何时已经出现在青年的身前，随即他一剑刺出，恐怖的无敌剑意瞬间便将青年笼罩，使得青年动弹不得。然而青年嘴角竟诡异的掀起，下一刻一股无比恐怖的枪意自他身上席卷开来，咔嚓，无敌剑意破碎。叶灵犀瞳孔骤然收缩，连忙收回长剑，而后暴退数万丈才停下。这青年竟是一位半帝，而且还是半帝三重。这时远处的青年突然抬起手，只是一瞬间，四面八方竟涌现出无数道恐怖的枪道之路，全都朝着叶灵犀袭去。叶灵犀目光冷漠，只见他紧握陨凤剑，而后猛地一挥，刹那间万千道恐怖的无敌剑意席卷而出。噗！只听一道震耳欲聋的炸响声响起，这片宇宙充斥着无尽的剑意与枪。这时叶灵犀身体一颤，直接一剑刺向那青年。青年面无表情，一柄长枪出现在他手中，没有任何犹豫，他直接一枪刺去。砰！恐怖的冲击波刹时间朝着四周蔓延开来，叶灵犀与青年同时倒飞了出去。青年稳住身体，不由一皱，叶灵犀的实力似乎超出了他的意料。突然间，叶灵犀化为一道剑光直奔青年，恐怖的无敌剑意冲天而起，纵横这片天地。青年双眼眯起，抬手便是一枪，砰！恐怖的无敌剑意宛如浪潮一般朝着四面八方席卷而去，青年直接被震飞至万丈开外。而当他刚稳住身体，叶灵犀便再次杀了过来。青年边退边打，越打越心惊，他一个半帝竟被一个圣王境的压制，怎么可能？突然叶灵犀找准机会猛地一剑刺出，刹那间方圆数十万里的空间被撕裂，陨凤剑直接贯穿了青年的眉间。青年双目圆睁，眼中竟是不可思议，败了，他败了，他一个半帝三重的强者居然被一个圣王境九重巅峰的人打败了。青年脸上带着不解和不甘，消散在了这片宇宙。叶灵犀收回长剑，望着消散的青年，心中松了口气。要不是他体内的大道树种给他提供了源源不断的仙气，那他早就仙气耗尽了，根本不可能打得过青年。这时叶灵犀只感觉眼前一花，紧接着他便出现在了一座大殿内。大殿中央悬浮着一件仙甲，仙甲通体闪烁着神秘的蓝色光芒，仿佛由无数星辰组成。望着仙甲，叶灵犀表现得很平静，因为他知道这仙甲应该是他通关的奖励。叶灵犀没有犹豫，缓步朝着仙甲走去，紧接着他伸出右手朝着仙甲摸去。轰！当他接触到仙甲的一瞬间，仙甲便爆发出一股极为古老的气息，下一刻仙甲直接化作一道流光飞进了叶灵犀的眉间。也就在此刻，叶灵犀突然多出了一股记忆，仙灵甲，仙界最为坚硬的仙甲，可抵挡九星大帝的最强一击。九星大帝？叶灵犀眉头一皱，自语道，九星大帝是大帝之后的境界吗？想了一会，他摇了摇头，算了，之后问问哥哥就知道了。话落，他心念一动，仙灵甲便穿戴在了他的身上。而当叶灵犀穿上仙灵甲时，一股浑厚且远古的气息自他身上弥漫而出。叶灵犀嘴角微微掀起，心中还是很开心的，毕竟这可是一件仙甲，之后他与人战斗时也不怕受伤了。而也就在这时，叶灵犀再次感觉眼前一花，下一刻他便出现在了万层塔外。墨雨看着突然出现的叶灵犀，眉头一挑，这么快就出来了？叶灵犀四处看了看，似乎在找一个人，可他并没有发现那一道身影，眼中疑惑，然后他看向墨雨问道，前辈，我哥呢？墨雨平静道，他走了，并且还吩咐让我辅助你修炼。叶灵犀目光有些暗淡，他还想着出来以后萧阳看到他的成长然后大吃一惊的样子，可没想到萧阳居然走了，这使得他心中不免有些失落。墨雨这时问道，你怎么出来这么快？叶灵犀眨了眨眼，因为我已经闯了一万层了，所以就被万层塔传送出来。什么？闻言墨雨一脸震惊，他盯着叶灵犀再次问道，你说你闯过了一万层？叶灵犀眼中有些迷茫，对啊，怎么了？墨雨沉默，心中掀起惊涛骇浪，叶灵犀居然闯过了一万层。要知道能闯过一万层的天骄妖孽，即便是整个真仙界也不会超过一种之数，然而叶灵犀居然闯过了。更让他震惊的是，叶灵犀居然这么快就闯过了一万层。要知道即便是那些能闯过一万层的天骄妖孽，最少也花费了七年时间才闯过。墨雨深深地看了眼叶灵犀，妖孽？叶灵犀问道，前辈怎么了吗？
墨雨沉默片刻，然后摇头道：“没事。”说着他看着叶灵犀：“你是不是要突破到半定？”叶灵犀点头道：“是的，其实我早就已经可以突破到半定，只不过哥哥告诉我不要突破那么快，所以我就一直压着境界不让其突破。”墨雨点了点头：“你哥哥是对的，突破太快反倒会影响根基。”叶灵犀道：“可是我感觉要压不住了。”墨雨道：“那便突破吧。”闻言叶灵犀沉默片刻，然后点了点头，紧接着他不再压制境界，下一刻一股恐怖的气息突然间自他身上冲天而起，而也就在这时乌云迅速聚拢，仅仅片刻时间天上便乌云密布，漆黑的乌云中有着上万道恐怖的惊雷闪烁。叶灵犀抬头望去，而后右脚猛地一跺，整个人直接冲天而起，天地间响起一道剑鸣声，无数道恐怖的无敌剑意朝着乌云涌去，恐怖的无敌剑意刹那间便撕裂了这片乌云，刺眼的阳光再次照亮在了这片大地之上，一切似乎又恢复了平静。与此同时，一道紫光照射到了叶灵犀身上，而叶灵犀的气息也在此刻急速暴涨，轰！恐怖的地威自叶灵犀身上震荡开来，顷刻间便震碎了四周的空间。半定，叶灵犀紧闭双眸，手持长剑站立在虚空之上，望着虚空中的叶灵犀，墨雨眉头一皱，他不是突破半定了吗？怎么还不下来？时间一分一秒过去，叶灵犀突然睁开双眼，此刻他的双眸格外的冰冷，宛如冰山一样。而也就在这时，他的气息再次疯狂暴涨，半地二重，半地三重，半地四重，短短片刻时间，他竟突破到了半地境界层巅峰，甚至离大地也仅差一步。恐怖的半地气息刹那间便席卷在整个苍穹，空间因承受不住这股恐怖的气息开始破碎。见此一幕，墨雨直接懵了，发生了什么？而也就在这时，叶灵犀竟开始慢慢长大，很快她便长成二十来岁女子的样子。此刻她的容颜绝世美的令世间万物都黯然失色，一袭金色长裙衬托出了她的高贵，三千发丝随着微风摇曳。看着叶灵犀，墨雨人都傻了，眼中还有些迷茫，直到现在她都没搞清楚叶灵犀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叶灵犀低下头看了眼墨雨，眼中冰冷刺骨。墨雨呼吸一停，脸色瞬间变得无比苍白，此刻她只感觉死亡离自己不远了。叶灵犀收回目光，没有理会墨雨，她一步踏出，整个人消失在了原地。墨雨见叶灵犀离去，整个人顿时瘫软在地，然后大口大口呼吸着新鲜空气。过了许久，她才恢复正常。回想起刚刚发生的事情，他浑身一颤。叶灵犀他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怎么会突然变得那么恐怖？况且他只不过是一个半定，我一个大帝怎会从他身上感受到危险？此刻他是真的吗？他想破脑袋也没想明白到底怎么回事。这时墨雨似乎猜到了什么，难以置信道：“他不会是哪个大佬转世吧？”我滴个乖乖眼，一定是，不然他怎会那么恐怖？墨雨心中长叹一声：“这位仙界我怎么感觉比真仙界还要恐怖呢？大佬居然这么多，不行，这位仙界太危险了，我得跑路。”念至此，墨雨直接转身回到大殿内，他发誓这辈子再也不来这位仙界了。一座城池内，你脚步一顿，目光看向幽冥禁地的方向。过了许久，你心中一叹，然后便收回了目光。